10万个为什么？为什么打喷嚏时眼睛会闭起来？你有没有发现，每次打喷嚏时，眼睛总是会自动闭起来？这不是你可以控制的动作，而是身体的自我保护机制。当你打喷嚏时，鼻子里的空气会以超快的速度冲出去，把灰尘或细菌赶出身体。这时候，眼睛自动闭上，是为了防止这些微小的东西被气流带进眼睛里，保护眼球不受刺激。这个反射动作是大脑和神经帮你设计的安全防线。所以，下次有人问你为什么打喷嚏一定要闭眼睛，你就可以用科学知识来回答啦。互动小挑战，下次打喷嚏时，观察自己是不是每次都会自动闭眼睛。你还发现过哪些身体的自动反应吗？用 AI 内容工具创作一则有趣的短影音，和朋友分享你的观察。你有没有发现，每次打喷嚏时，眼睛总是会自动闭起来？这不是你可以控制的动作，而是身体的自我保护机制。当你打喷嚏时，鼻子里的空气会以超快的速度冲出去，把灰尘或细菌赶出身体。这时候，眼睛自动闭上，是为了防止这些微小的东西被气流带进眼睛里，保护眼球不受刺激。这个反射动作是大脑和神经帮你设计的安全防线。所以，下次有人问你为什么打喷嚏一定要闭眼睛，你就可以用科学知识来回答啦。互动小挑战，下次打喷嚏时，观察自己是不是每次都会自动闭眼睛。你还发现过哪些身体的自动反应吗？用 AI 内容工具创作一则有趣的短影音，和朋友分享你的观察。